一个210公里的高铁项目，中国企业花了数月筹备，标书装了8个箱子，重2.1吨，中标后却2度被墨西哥单方面撕毁合约，最后对方只愿赔810万人民币，连前期勘探成本都不够。如今12年过去，墨西哥又厚着脸皮找中国建高铁，咱们这次还会像以前一样妥协吗？可能很多人不知道，中国高铁海外交学费最惨的一次就栽在了墨西哥手里，而这第一次毁约简直就是明晃晃的欺负人。咱们掏心掏肺筹备数月，到最后却落得个竹篮打水一场空，连前期投入的零头都没捞回来。开篇咱们说过，这个高铁项目标书装了8个箱子，重2.1吨，这背后的付出远比大家想象的更艰辛，而墨西哥的翻脸也比任何时候都更突然更无理。时间拉回2014年，当时的墨西哥正急于打造美洲首条真正意义上的高铁线路，这个项目连接首都墨西哥城和制造业中心克雷塔罗，全长约210公里，设计时速300公里，总投资最初规划37.5亿美元，后来调整到44亿美元，是墨西哥迄今为止最大的基础设施建设项目，也是当时全球基建领域的一块香饽饽，吸引了德国西门子、法国阿尔斯通、加拿大庞巴迪等全球顶尖基建巨头争相竞标，个个都拿出了看家本领，势在必得。而咱们中国铁建当时正全力推进高铁走出去，深知这个项目的意义，这不仅能让中国高铁技术真正登陆美洲大陆，更能打开整个美洲基建市场的大门。为了拿下这个项目，咱们没有盲目跟风竞标，而是提前就做足了功课，早在墨西哥政府公开招标前就已经开始关注这个项目，组建专业团队调研当地的地质、气候、人文环境，挑选了4家墨西哥本土有实力的企业组成联合体，就是为了更好的适配当地市场，也展现出咱们合作的诚意。要知道，墨西哥的招标条件极其苛刻，要求2个月内完成勘察、设计、报价一整套流程，这对任何一家企业来说都是巨大的挑战。连德国西门子、法国阿尔斯通这样的老牌巨头，在仔细核算难度和成本后，都纷纷选择退出竞标，直言条件太苛刻，根本无法完成。但咱们中国铁建没有退缩，当即组建了400人的专业团队，其中包括120多名资深工程师，分批赶赴墨西哥，开启了日夜兼程的筹备工作。墨西哥的夏季高温酷暑，白天最高气温能达到38摄氏度以上，紫外线强烈，而且项目沿线多山地、多沼泽，地质条件复杂，很多地方连公路都没有。咱们的工程师只能背着沉重的勘探设备，徒步穿梭在荒山野岭中，逐段勘察线路，采集地质样本。有时候为了一个精准的数据，他们要在烈日下连续工作7-8个小时，渴了就喝几口随身携带的矿泉水，饿了就啃几口面包，晚上还要连夜整理数据、绘制图纸，几乎没有休息时间。经过2个多月的奋战，咱们的团队不仅完成了数百公里的地质钻探，采集了上千组地质、水文数据，还结合墨西哥的实际需求，量身定制了一套完整的投标方案。光是标书就有2.6万多页，整理装订后整整8个大箱子，重达2.1吨，光是运输标书就花费了不少人力物力。而这份精心准备的标书也得到了墨西哥招标方的高度认可，墨方专门聘请了一家有丰富经验的当地铁路建筑公司，组建50人团队，花费2800多个小时审核标书。整个评标过程公开透明，有多方见证人员、律师当场监督，全程无任何违规操作。最终，咱们中国铁建联合体凭借完善的方案、成熟的技术、合理的报价以及全产业链的优势，拿到了94.44分的高分，成为唯一合格的竞标者，成功中标这个备受瞩目的高铁项目。消息传来，咱们的团队欢呼雀跃，所有的辛苦和付出仿佛都有了回报。大家都以为中国高铁即将在美洲大陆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，也能和墨西哥开启长期友好的合作，可谁也没想到，这份喜悦仅仅持续了3天，就被一盆冷水彻底浇灭。中标公告发布仅3天后，墨西哥政府突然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单方面宣布撤销中标结果，
理由荒唐到让人无法接受。竞争不够激烈，要重新启动招标程序，可明眼人都知道，这只是一个借口。真正的原因是墨西哥反对党抓住时任总统家族的豪宅门丑闻，把这条高铁项目当成了攻击对手的筹码。墨西哥政府为了平息政治风波，只能牺牲咱们中国企业的利益，单方面撕毁合约。更让人愤怒的是，按照国际惯例和当时的招标约定，单方面毁约需要支付合同总额一定比例的违约金，当时双方约定的违约金高达 2.7 亿元人民币。这笔钱本是用来弥补咱们前期的勘探、设计、标书制作等各项投入，可墨西哥政府却直接拒绝支付这笔违约金，到最后只甩过来一张2000万比索的支票，折算成人民币不过810万元。大家可以算一笔账，咱们的团队400人在墨西哥奋战2个多月，光是人员开支、设备运输、地质勘探的费用就远远超过810万元，更不用说6万多页标书的打印、翻译、装订费用，以及团队在当地的各项筹备开支。这笔810万的赔偿连咱们前期投入的零头都不够，简直就是对中国企业的羞辱，明摆着就是欺负咱们当时在海外基建领域还不够强势，以为咱们会忍气吞声，不了了之。当时咱们的团队多次和墨西哥政府沟通协商，希望对方能遵守约定，支付合理的违约金，可对方却态度傲慢，要么避而不见，要么就以政府预算紧张为由推脱，丝毫没有歉意，也没有任何要补偿咱们损失的诚意。那一刻，咱们才真正意识到，在国际合作中，一味的妥协和诚意，有时候换不来尊重，反而会被当成软弱可击。而这第一次毁约，也给咱们中国高铁的海外发展上了沉重却宝贵的一课。合作的前提是相互尊重，没有规则意识和契约精神的合作，终究是镜花水月。第一次毁约的委屈和损失，咱们中国企业没有过多纠缠，不是怂，也不是怕，而是骨子里的和气生财，更是想着长远合作。毕竟墨西哥作为美洲的重要经济体，这条高铁项目不仅关乎当地发展，也关乎中国高铁打开美洲市场的布局。咱们总觉得一次的失误不代表永远，或许墨西哥只是一时被政治风波裹挟，等风波过去，总会拿出合作的诚意。可谁能想到，这份善意和包容换来的却是更过分的羞辱。第二次毁约比第一次更任性、更离谱，简直就是给个甜枣再狠狠扇一巴掌，把咱们的诚意当成了软弱可击。第一次毁约后，墨西哥国内的政治风波持续了几个月，反对党和执政党相互拉扯，高铁项目也被彻底搁置，一时间成了无人敢触碰的烫手山芋。而咱们中国铁建并没有因为一次被辜负就彻底放弃，反而一边整理前期的损失，一边持续关注墨西哥的局势，甚至还专门组建了一个20人的专项团队，长期跟踪项目动态，时不时和墨西哥交通部、基建部的官员沟通，了解他们的真实需求，也向他们传递咱们继续合作的诚意。咱们之所以这么坚持，一方面是因为中国高铁的技术和实力确实有信心拿下这个项目，也有能力帮墨西哥实现高铁梦；另一方面，也是因为当时中国高铁的海外布局还处于起步阶段。虽然已经在亚洲、欧洲有了一些小的尝试，但在美洲大陆还没有一个标志性的大型项目。咱们迫切需要一个机会，证明中国高铁的实力。所以即便吃了第一次亏，咱们还是选择保留期待，等着墨西哥重启项目的消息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2015年1月，也就是第一次毁约后的8个月，墨西哥政府突然召开新闻发布会，正式宣布重启高铁项目招标，并且公开表示欢迎全球有实力的企业再次参与竞标，还特意强调这次招标会严格遵守国际惯例，坚守契约精神，绝不重蹈覆辙，绝不会再出现单方面毁约的情况。消息传来，咱们的团队既惊喜又谨慎。惊喜的是项目终于重启，谨慎的是有了第一次的教训，咱们不得不防，毕竟吃过一次亏，就不能再掉以轻心。为了确保这次万无一失，咱们中国铁建在第一次投标方案的基础上做了全面的优化和升级，投入了比上次更多的精力和资源。这次
咱们不仅保留了之前成熟的技术方案，还针对墨西哥的实际情况优化了融资方案。考虑到墨西哥政府可能存在的预算压力，咱们联合中国进出口银行推出了更优惠的融资条件，提供总投资 85% 的贷款，还款期限延长至20年，年利率仅为 3.2%， 这比当时国际市场的平均贷款利率低了 1.5个百分点，几乎是诚意拉满。除此之外，咱们还进一步深化了和墨西哥本土企业的合作，在上次4家本土企业的基础上，又新增了2家当地有影响力的建筑企业和1家物流企业，让联合体的本土化程度达到了 45%。承诺项目建设期间将为墨西哥提供不少于8000个直接就业岗位，项目建成后还会培养不少于500名当地的高铁技术和运营人才，甚至会把部分零部件的生产转移到墨西哥当地，带动当地相关产业发展。更重要的是，咱们还提前预判了可能出现的风险，在投标方案中专门增加了风险防控条款，明确了双方的权利和义务，尤其是针对毁约情况，重新拟定了违约金条款。虽然没有过分苛刻，但也足以覆盖咱们的前期投入。这次的标书，咱们同样做的精益求精，虽然页数比上次少了一些，但内容更精炼，更有针对性，核心技术参数、融资细节、本土化承诺，每一项都清晰明了，让人无可挑剔。招标开始后，全球有6家企业参与竞标，除了咱们中国铁建联合体，还有德国西门子、法国阿尔斯通、加拿大庞巴迪，以及墨西哥本土1家企业和西班牙1家企业的联合体。这次的评标过程，墨西哥政府确实做得比上次规范，邀请了国际知名的评标机构，还有多方监督人员，全程公开透明，每一项评分标准都清晰可查。凭借着更完善的方案、更优惠的融资条件、更高的本土化程度，以及第一次投标积累的经验和口碑，咱们中国铁建联合体再次脱颖而出，综合评分高达 95.2 分，远超第2名的法国阿尔斯通联合体，成功拿到了这个项目的中标资格。这一次，咱们的团队没有像上次那样欢呼雀跃，反而多了一份冷静和沉稳，大家都在默默筹备后续的工作，同时也在心里祈祷，希望这次墨西哥能坚守承诺，不要再出什么岔子。可命运就是这么讽刺，历史竟然惊人的重复上演，而且比上次更过分。就在中标公告发布仅16天后，墨西哥政府再次突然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单方面宣布将这个高铁项目无限期搁置，不再推进任何相关工作。而这次给出的理由荒唐到让人啼笑皆非，国际油价大跌，墨西哥国家财政预算吃紧，没有足够的资金推进这个项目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墨西哥是一个高度依赖石油出口的国家，石油收入占国家财政预算的1/3左右。2014年底到2015年初，国际油价确实出现了大幅下跌，从每桶100多美元跌到了每桶50美元以下，这确实给墨西哥的财政带来了一定的压力。但这根本不是单方面毁约、不做任何赔偿的理由，因为咱们的投标方案中已经明确提供了 85% 的融资支持，墨西哥政府只需要拿出 15% 的资金，而且这笔资金还可以分5年逐步支付，根本不会给他们的财政带来太大压力。更让人愤怒的是，这次墨西哥政府连一句像样的道歉都没有，既没有解释为什么再次毁约，也没有提及任何赔偿事宜，仿佛之前的承诺、之前的评标都只是一场闹剧。咱们的团队第一时间联系墨西哥政府，希望对方能给出合理的解释，并且按照约定支付违约金，可对方却态度冷漠，直接拒绝沟通，甚至连咱们的工作人员都不愿意见。如果说第一次毁约还有政治风波作为借口，还有一丝可理解的成分，那么第2次毁约就是赤裸裸的任性和傲慢，就是把咱们中国企业的诚意当成了软弱，把国际合作当成了儿戏。这一次咱们的损失比第一次更大，前期的方案优化、融资洽谈、本土化合作对接，还有团队的人力物力投入，总共花费了近3亿元人民币，而墨西哥政府依旧是1分钱赔偿都不愿意支付。那一刻，咱们彻底清醒了，也彻底放弃了对墨西哥的幻想。咱们终于明白，一味的妥协和包容
换不来尊重和合作，反而会让对方得寸进尺，更加任性。这2次毁约不仅让中国企业遭受了巨大的经济损失，更让咱们的诚意和尊严受到了羞辱。但也正是这2次毁约，让咱们彻底醒悟，明白了一个道理：在国际合作中，实力才是硬道理。只有自身足够强大，才能守住自己的权益，才能不被别人随意拿捏，才能真正赢得尊重。2次任性毁约，墨西哥政府当时大概率还在暗自窃喜，觉得自己躲过了麻烦，省下了一笔违约金，却万万没想到，这一任性就给自己挖了一个长达12年的深坑，亲手击碎了自己的高铁梦，付出的代价比当初那笔2.7亿元的违约金要沉重上百倍、上千倍。他们以为撕毁合约是省钱，到头来却发现自己丢掉的是发展机遇，是经济效益，是民生便利，更是国际社会的信任。这12年的空窗期，每一年都是对他们当初傲慢与任性的狠狠反噬。咱们先从最贴近民生的出行说起，这也是普通墨西哥人感受最深、抱怨最多的地方。这条高铁连接的是墨西哥首都墨西哥城和制造业中心克雷塔罗，两地直线距离210公里，看似不远，却因为没有高效的交通通道，成了困扰当地人多年的难题。在2次毁约高铁项目搁置后，当地人往返两地只能在高价飞机和拥堵高速之间2选1，没有第3个选项。这种困境一持续就是12年。先说说坐飞机，墨西哥城到克雷塔罗的航班全程只有59分钟，看似快捷，可实际体验却差到离谱。首先是票价昂贵，单程票价折算成人民币，最低也要1400元，旺季的时候能涨到1800元以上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要知道，墨西哥普通工薪阶层的月平均工资也就人民币4500元左右，一张单程机票就占了他们月工资的1/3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根本消费不起。而且航班数量极少，每天直飞航班不到10班，最早的一班是早上6点，最晚的一班是晚上7点，错过了就只能第2天再走，再加上机场安检、候机的时间，全程下来并不比坐汽车省事多少。更让人头疼的是，这趟航班的客座率常年高达85%以上，旺季的时候更是达到92%，经常一票难求。很多需要往返两地出差的上班族只能提前1周甚至半个月订票，稍微晚一点就只能选择中转航班，中转一次至少多花3个小时，折腾下来身心俱疲。有墨西哥当地媒体做过调查，超过70%的受访者表示负担不起机票价格，只能被迫选择走高速，而高速的体验更是让人崩溃。往返两地的高速是墨西哥境内一条老旧的公路，全程230多公里，路况参差不齐，有不少路段还在维修。正常情况下，单程需要3.5个小时，可一旦遇到早晚高峰或者交通事故，拥堵时间能直接飙升到5个多小时，甚至更久。相信大家都能体会这种感受，明明只有几百公里的路程，却要在公路上堵上大半天，不仅浪费时间，还让人身心俱疲。而且这条高速上的货车非常多，占比达到了40%，货车行驶速度慢，还经常出现占道行驶的情况，进一步加剧了拥堵。每年因为这条高速拥堵，当地人浪费的时间累计超过1200万小时。出行的不便还只是小事，更严重的是高铁项目的搁置，直接拖累了墨西哥的经济发展，让他们每年都在白白流失大量的财富。咱们都知道，交通是经济发展的大动脉，尤其是连接首都和制造业中心的交通通道，更是直接影响着区域经济的协同发展。克雷塔罗州是墨西哥的制造业重镇，聚集了大量的汽车、电子、航空零部件企业，这些企业的原材料运输、产品外运大多需要往返于墨西哥城和克雷塔罗之间，而低效的交通通道直接推高了企业的运输成本。根据墨西哥国家统计局发布的数据显示，因为没有高效的高铁通道，两地的货物运输成本比同类经济体高出了 22%。仅克雷塔罗州的制造业企业每年因为运输成本过高，就要多支出18亿美元。更要命的是，运输效率低下，还导致很多企业的产品无法及时交付，
错失了大量的订单，每年因此流失的订单总额超过25亿美元。除此之外，也为交通不便，沿线规划的12个制造业园区纷纷选择迁址，要么搬到墨西哥城周边，要么搬到靠近美国边境的地区。仅克雷塔罗州就因此流失了 1.2 万个就业岗位，失业率同比上升了 1.8个百分点。这对于经济本就不算发达的墨西哥来说，无疑是雪上加霜。更让人惋惜的是，这12年里，墨西哥每年因为高铁项目搁置，损失的 GDP 高达36亿美元，12年累计下来，损失的 GDP 超过了430亿美元。这个数字相当于墨西哥2023年全年 GDP 的 1.2%， 比当初那个高铁项目的总投资44亿美元高出了近10倍。也就是说，他们当初为了省 2.7 亿元的违约金，12年里却白白损失了430亿美元的 GDP， 这笔账怎么算都是亏的，堪称捡了芝麻丢了西瓜，也让很多墨西哥民众感到愤怒和无奈。其实墨西哥政府也不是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这12年里，他们也曾试图找其他国家的企业重启高铁项目，希望能弥补自己的过失，可到头来却发现除了中国，根本没有人能搞定这个项目。他们最先找的是加拿大的庞巴迪公司，庞巴迪是全球知名的轨道交通企业，技术也比较成熟。可当庞巴迪拿出报价和方案后，墨西哥政府却傻了眼。庞巴迪的报价高达58亿美元，比中国铁建当初的报价高出了14亿美元，而且还不提供任何融资支持，要求墨西哥政府一次性付清所有资金。这对于财政本就紧张的墨西哥来说，根本无力承担。后来他们又找了法国阿尔斯通公司，阿尔斯通的报价虽然比庞巴迪低一些，约为52亿美元，但同样不提供融资支持，而且还提出了一个苛刻的条件，要求墨西哥政府必须采购他们的全套技术和设备，不允许和其他企业合作，更不允许本土化生产。这意味着墨西哥不仅要付出高昂的成本，还无法通过项目带动本土相关产业的发展，相当于花钱买技术，却学不到任何东西。墨西哥政府自然也不愿意接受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找过西班牙、日本的一些企业，可要么是报价太高，要么是技术衔接不上，要么是无法提供完善的售后保障。到最后，没有一家企业能拿出像中国铁建那样既合理又完善的方案，既提供优惠的融资支持，又能带动本土就业和产业发展。这时候，墨西哥政府才真正意识到，他们当初丢掉的不仅仅是一个高铁项目，更是一个能带动国家经济发展、改善民生的绝佳机会。而他们当初肆意践踏的是中国企业的诚意，也是国际合作的契约精神。这12年里，墨西哥在原地踏步，自是恶果，看着周边国家纷纷建成高铁，带动经济快速发展，而自己却被困在老旧的公路和高价的航班里，每年白白流失大量的财富和就业岗位。这种落差只有他们自己最清楚，而这一切的根源都源于他们当初的任性和傲慢，源于他们对契约精神的漠视，源于他们把中国企业的诚意当成了软弱可击。学到这里，大家也能明白一个道理，做人做事都要讲诚信、守规则，一时的任性和侥幸终究要付出沉重的代价。国家之间的合作更是如此。大家肯定都有一个感受，墨西哥这12年就是典型的自食恶果，原地踏步，亲手把一手好牌打烂。但反过来想，这12年对咱们中国来说却是卧薪尝胆、飞速崛起的12年。当墨西哥还在为当初的任性懊悔，四处求人却无人理睬的时候，中国高铁早已褪去青涩，完成了从追赶者到领跑者的蜕变，再也不是当年那个需要刻意妥协、看别人脸色，甚至被随意拿捏的样子了。12年磨一剑，咱们的底气早已今非昔比，而这份底气从来都不是凭空而来，而是靠一项项技术突破、一个个标杆项目实打实拼出来攒下来的。可能很多人不知道，12年前，也就是2014年第一次参与墨西哥高铁竞标时，咱们中国高铁虽然已经在国内实现了规模化运营，但在海外市场还处于初出茅庐的阶段，没有太多标志性的大型项目，
甚至还有不少国家对咱们的技术心存质疑，觉得中国高铁不够成熟，只能在国内跑。也正因为如此，墨西哥才敢肆无忌惮地撕毁合约，敷衍赔偿。他们觉得咱们离不开这个打开美洲市场的机会，觉得咱们会为了合作一次次妥协退让。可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被拒绝、被羞辱，并没有打垮咱们，反而成了咱们前进的动力。这12年里，咱们没有怨天尤人，也没有沉溺于损失，而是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技术研发、品质提升和海外布局上。咱们始终坚信，实力才是最好的通行证，只有自身足够强大，才能在国际合作中掌握主动权，才能真正赢得尊重，才能再也不被别人随意欺负。这12年里，中国高铁的发展速度堪称奇迹，每一年都有新突破，每一年都有新惊喜。先给大家说一组实打实的数据，看完大家就知道咱们的底气到底有多足。12年前，2014年，中国高铁运营里程只有 1.6 万公里，位居世界第2，而到了2025年底，咱们的运营里程已经突破 4.5 万公里，稳居世界第1，比排名第2的西班牙4327公里，第3的日本3276公里，加起来还要多3倍以上，覆盖了国内 95% 以上的100万人口城市。更厉害的是，咱们的高铁不仅里程长，速度也更快、更稳定。复兴号动车组最高运营时速达到350公里，商业运营速度稳居全球第1，而且连续多年实现零重大安全事故正点率常年保持在 99.8% 以上，远超国际平均水平。除了里程和速度，咱们的技术实力更是实现了全方位的突破，彻底打破了国外企业的技术垄断。12年前，咱们参与墨西哥竞标时，虽然已经掌握了核心技术，但在一些极端环境适应性上还有一定的提升空间。而现在，中国高铁的技术已经成熟到能适应各种复杂地形和气候条件，从零下40摄氏度的漠河，到高温40摄氏度的海南，从海拔4000米以上的青藏高原，到地质复杂的云贵高原，从多雨多雾的江南水乡，到风沙漫天的西北戈壁，中国高铁都能平稳运行，安全可靠。就拿咱们的抗冻神器哈大高铁来说，它穿越东北严寒地区，冬季最低气温可达零下35摄氏度，是世界上第1条在高寒地区运营的高速铁路。为了应对严寒，咱们研发了防冻障路基、耐低温钢轨、防寒融雪设备，哪怕气温再低，高铁也能按时发车，平稳运行，彻底解决了国外企业高寒地区无法建高铁的难题。还有雅万高铁，这是咱们中国高铁首次全系统、全要素、全产业链在海外落地，穿越印尼火山地震带，地质条件极其复杂，咱们不仅成功建成通车，还实现了时速350公里的商业运营，让印尼成为东南亚第1个拥有高铁的国家，也让世界看到了中国高铁的硬实力，技术过硬，海外布局也越来越广。这12年里，中国铁建作为中国高铁走出去的核心力量，早已走出国门，走向世界，在全球范围内打造了一个个标杆项目，用实力赢得了各国的认可和尊重。截至目前，中国铁建已经在77个国家和地区承建了500多个大型基础设施项目，其中高铁、地铁等轨道交通项目就有80多个，总里程超过3000公里。从亚洲的印尼雅万高铁、泰国中泰铁路，到欧洲的土耳其安伊高铁、匈牙利匈塞铁路，再到非洲的尼日利亚拉伊铁路、肯尼亚蒙内铁路，中国高铁的身影遍布全球6大洲。更值得骄傲的是，咱们的海外项目不仅技术过硬，履约能力也堪称一流。12年前，墨西哥单方面毁约，让咱们遭受了损失，而现在咱们的海外项目平均违约率已经降到了 0.3%， 也就是说1000个海外项目里只有3个可能出现违约情况，而且几乎都是因为不可抗力因素，这在全球基建领域都是极其罕见的。咱们用一个个按时交付、高质量完工的项目，告诉世界，中国企业守信用、有实力，和咱们合作，放心、靠谱。除此之外，这12年里，咱们还建立了完善的风险防控体系和话语权，
再也不是当年那个被动吃亏的样子了。12年前，咱们参与墨西哥竞标时，风险防控意识还不够强，没有制定足够刚性的违约条款，才让墨西哥有了可乘之机。而现在，咱们每一个海外项目都会提前做好充分的风险评估，制定详细的风险防控方案，尤其是针对违约情况，会明确刚性的违约金条款，确保咱们的合法权益不受损害。同时，咱们还主导制定了多项国际轨道交通标准，打破了欧美国家对行业标准的垄断，让中国标准成为世界标准的一部分。这里给大家科普一个小知识，大家也能学到不少东西。在国际合作中，一味的妥协和退让，从来都换不来尊重，反而会让对方得寸进尺。真正的合作是平等互利，相互尊重，而这份平等和尊重从来都不是靠祈求来的，而是靠自身的实力争取来的。12年前，咱们实力不够强，所以墨西哥才敢肆意践踏咱们的诚意。12年后，咱们实力足够强大，才有底气拒绝不合理的要求，才有资格和各国平等对话，互利合作。现在的中国高铁不仅有过硬的技术、完善的产业链、一流的履约能力，更有足够的底气和实力，拒绝任何不合理的要求，不再为别人的任性买单。咱们可以和任何国家合作，但前提是相互尊重，坚守契约精神，谁也不能再把咱们的诚意当成软弱，谁也不能再随意拿捏咱们。当墨西哥四处求人，无人能帮，再次回头找咱们的时候，他们面对的早已不是当年那个可以随意欺负的中国高铁，而是一个领跑世界、底气十足的中国高铁。而这份底气的背后，是中国企业的努力和付出，更是咱们国家综合实力的崛起。这就是咱们中国人的骄傲和自豪，大家心里肯定都憋着一股劲，也充满了自豪感。12年前，咱们被墨西哥肆意拿捏，2次毁约还得不到合理赔偿。12年后，咱们凭实力崛起，成为全球高铁领域的领跑者，终于有了足够的底气，对任何不合理的要求说不。而这底气很快就迎来了检验。当墨西哥在12年的空窗期里自食恶果，四处求人无果后，终究还是放下了傲慢，再次主动找上门来，希望能重启那条被他们亲手搁置的高铁项目。但这一次，咱们再也不会像当年那样一味妥协，纵容他们的任性。合作可以，但绝不惯着底线面前寸步不让。其实，墨西哥重新找中国的举动早有预兆。随着12年里经济损失不断扩大，民生抱怨愈演愈烈，墨西哥国内要求重启高铁项目的呼声越来越高，尤其是可雷塔罗州的企业和民众多次举行抗议活动，指责政府当年的任性决策导致当地发展滞后、就业流失。墨西哥政府也深知，再不重启这个项目，不仅会继续拖累国家经济，还会失去民众的信任。而放眼全球，能真正帮他们搞定这个项目，给出合理方案的只有中国。毕竟他们找过的加拿大庞巴迪、法国阿尔斯通等企业，要么报价高到离谱，要么无法提供完善的融资和本土化支持，根本不符合他们的实际需求。于是，在2026年初，墨西哥交通部长亲自带队组团访问中国，主动与中国铁建、中国进出口银行等相关单位洽谈，态度谦卑的不像当年那个肆意撕毁合约的样子。访问期间，墨西哥交通部长公开向媒体坦言，当年高铁项目的反复搁置是墨西哥政府的重大失误，让国家错失了宝贵的发展窗口期，也辜负了中国企业的诚意。这次前来就是带着十足的诚意，希望能获得中国的谅解和支持，重启高铁项目，弥补当年的过错。说实话，面对墨西哥的求助，咱们不是没有顾虑，毕竟有过2次被背叛、被羞辱的经历，谁也不想再重蹈覆辙，谁也不想再让中国企业的诚意和付出被当成软弱可击。但与此同时，咱们也清醒的知道，中国高铁走出去追求的是平等互利、长期共赢，不是意气用事、睚眦必报。所以咱们没有直接拒绝墨西哥的求助，而是明确表态可以合作，但必须守住咱们的底线，必须满足咱们提出的合理条件，再也不会为他们的任性买单，再也不会接受任何不合理的要求。结合过往的惨痛教训，
也结合咱们如今的实力和底气，咱们向墨西哥明确抛出了3个硬条件，每一条都戳中要害，坚守底线，没有丝毫妥协的余地，每一条也都有理有据，既是对咱们自身权益的保护，也是对合作契约精神的敬畏，更是给墨西哥上的一堂规矩课。大家仔细听听这3个条件，就知道咱们这次是真的不再惯着他们了。第一个硬条件，也是最核心的一条，就是违约条款必须刚性，绝不允许再出现当年单方面毁约、敷衍赔偿的情况。咱们明确规定，这次如果双方签订合同，若墨西哥再以非不可抗力，比如政治风波、预算波动等当年的荒唐理由终止项目，必须支付合同总额 30% 的违约金。大家可以算一笔账，按照当年44亿美元的项目总投资计算，30% 的违约金就是 13.2 亿美元，折算成人民币高达96亿元，这可不是当年的810万人民币能比的，足以覆盖咱们所有的前期投入，甚至能弥补后续可能产生的一切损失。更关键的是，咱们还要求这笔违约金必须提前存入第三方托管账户，由国际知名的金融机构进行监管。一旦出现违约情况，无需经过墨西哥政府同意，第三方机构可直接将违约金划拨给中国企业，从根源上杜绝墨西哥毁约不赔偿、拖延赔偿的可能。除此之外，咱们还在条款中明确列出了不可抗力的具体范围，细化到每一种情况，避免墨西哥再找借口钻空子，真正做到有章可循、有规可依。这一条既是对过往损失的弥补，也是对墨西哥契约精神的考验，更是咱们底气的直接体现。现在的我们有实力要求对方遵守规则，也有能力守住自己的权益。第二个硬条件是资金必须闭环，咱们不再为墨西哥的预算波动买单。过往2次毁约，墨西哥都曾拿预算紧张当借口，尤其是第2次，更是以国际油价下跌、财政吃紧为由，单方面搁置项目。这次咱们吸取教训，明确要求项目资金必须实现闭环管理，其中 80% 以上的资金要通过多边金融机构，比如世界银行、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锁定，提前落实到位。墨西哥政府必须出具明确的资金证明，确保项目推进过程中不会因为资金问题被迫中断。同时，咱们还调整了融资方案，不再像当年那样一味让利，而是坚持平等互利的原则。虽然依旧会提供合理的融资支持，但还款期限、年利率都会按照国际市场公允标准执行，不再给予过度优惠。而且要求墨西哥政府提供足够的担保，确保贷款能按时足额偿还。除此之外，咱们还明确规定，项目建设过程中，若因墨西哥政府自身原因导致资金短缺，产生的额外成本全部由墨西哥政府承担，与中国企业无关。从根本上规避了资金风险，再也不会让咱们的努力也为对方的财政问题付诸东流。第3个硬条件是技术标准必须锁定，核心技术采用中国标准，坚决杜绝技术衔接不畅、随意变更设计的问题。12年前，咱们参与竞标时，还曾考虑贴合墨西哥的需求，适当调整技术标准。可这次，咱们明确表态，核心技术必须采用中国标准。毕竟中国高铁的技术已经经过了全球77个国家和地区500多个项目的检验，成熟度、可靠性、安全性都是全球顶尖的。雅万高铁、安伊高铁等项目的成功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咱们要求项目的设计方案、核心零部件、施工技术、运营管理全部采用中国标准，中国铁建将全程主导项目的设计、施工和调试，确保项目质量和运营安全。同时，咱们还规定，项目建设过程中，若墨西哥政府需要变更设计，必须提前向中国企业提交书面申请，详细说明变更理由、变更方案和所需成本，经咱们书面同意后才能进行变更。而且变更产生的额外成本和工期延误由墨西哥政府承担。这一条不仅是对中国高铁技术的自信，更是为了避免当年可能出现的技术分歧、设计变更等借口，确保项目能顺利推进，也让墨西哥真正感受到中国高铁的硬实力。很多人可能会问，咱们提出这么苛刻的条件，会不会把墨西哥逼走？
其实大家完全不用担心，因为咱们心里清楚，现在的中国高铁早已不是当年那个求着打开美洲市场的样子了。咱们的技术、经验、融资能力都是全球稀缺资源，墨西哥除了找咱们，没有更好的选择。而且咱们提出的这些条件并不是刁难，而是多年海外合作总结的宝贵经验，是对合作双方的负责。只有明确规则，守住底线，才能实现真正的平等互利，长期共赢，才能避免再次出现毁约闹剧。面对咱们提出的3个硬条件，墨西哥政府虽然有过犹豫，也曾试图和咱们协商放宽条件，但最终还是选择了接受。他们心里清楚，这是他们弥补过错、重启高铁项目的唯一机会，也是他们不得不付出的代价。毕竟12年的惨痛教训已经告诉他们，肆意践踏契约精神，忽视中国企业的诚意，只会让自己陷入更深的困境。而尊重中国、遵守规则、真诚合作，才能真正实现互利共赢，才能让他们的高铁梦落地生根，才能弥补当年的损失，带动国家经济发展，改善民生。这里大家也能学到一个道理，无论是国家之间的合作，还是人与人之间的相处，底线都是不可逾越的。一味的妥协和纵容，换不来尊重和珍惜。只有守住自己的底线，拿出自己的实力，才能赢得真正的平等和尊重。12年前，咱们因为实力不足，因为妥协，遭受了损失和羞辱。12年后，咱们凭借实力崛起，守住底线，绝不惯着，反而赢得了对方的尊重和认可。这不仅是中国高铁的成长，更是咱们国家综合实力的崛起，是中国人底气的体现。现在双方的洽谈还在有序推进，虽然墨西哥已经接受了咱们的条件，但咱们依旧保持着谨慎的态度，做好了充分的风险防控准备。咱们可以和墨西哥合作，可以帮他们实现高铁梦，但前提是他们必须坚守契约精神，尊重中国企业，遵守双方约定，再也不能像当年那样任性妄为。这一次，咱们既要实现合作共赢，也要守住自己的权益和尊严，让世界看到中国早已不是当年那个可以随意拿捏的国家，中国企业也早已不是当年那个可以随意欺负的对象。合作可以，但绝不惯着，底线面前寸步不让，从一味妥协到守住底线，从被动吃亏到掌握主动。中国高铁的态度转变，背后是国家实力的崛起。墨西哥的反悔与求助，终究是为自己当年的任性买了单，而中国早已不是那个可以随意拿捏的国家了。